最近是忙緊宣傳 Twins 的廣東專輯嘅，大概三月就會推出。有好幾年冇推出過 Twins 的廣東專輯啦，所以同阿嬌都好期待呢一張專輯，同埋舊年是 Twins 的十週年嘛，所以呢一張專輯對我哋嚟講嗰個意義好大啦，因為同阿嬌都分別經歷了很多不同的事情，最低潮的時間我們都經歷過，所以現在這一兩年來說我們算是 挺自由，因為已經沒什麼事情可以比我們最低潮的時間那時候無論心情或者所有東西的那麼谷底的那個感覺，所以現在是可以很自由自在地去做自己想做的事，亦都沒有那麼大負擔，所以這一張專輯叫做 To Be Free。 這一張專輯裡面其實很多隻歌都很喜歡，因為都是我覺得每一張專輯都好像是我們一個人生過程裡面不同階段的我們，即是見證著不同的階段的我們。咁例如有一隻歌自己都幾鍾意啦，咁係周博賢第一次為我哋 Twins 寫嘅，咁叫做素顏。咁其實素顏呢一隻歌係會比較個感覺有少少 dark 少少嘅，咁但係佢講緊嘅嘢係即係可能大家喺呢個社會上高一路一路咁樣經歷好多唔同嘅事情，咁你會越嚟越化妝啊，有不同的造型啊，穿很多不同的衣服啊，但是到今天你會發現其實最好始終都是素顏什麼都沒有的時候是最舒服的了。過去那十年呢，自己在工作上高是即自己都很 proud of 自己的，做了很多不同的事情，在工作上高是過得很出色，但是生活反而是零，所以希望嚟緊今年是第二個十年的開始，所以希望這個十年可以除了工作之外，我的生活都可以同樣出色。